大家好，我是老刘。那么今天咱们玩这个地铁跑酷啊，这个对战模式，开始呗。咱们呢也是好长时间没玩了，那么咱们赶紧玩一玩啊。那么今天啊有点破格了，是不是？因为呢来走起啊，咱们加速一些啊。这玩意儿他妈都大师啊！我发现这虐狗，我去，我差点他妈蹦起来啊！如果喜欢这个视频啊，赶紧订阅啊！还有更多视频啊，我这个那都是播10多集的啊，对吧？杠杠的啊，后两期这后几期啊，绝对质量杠杠的。前几集简直就是啊菜鸟般的啊，新手版的，咱们再加速一次，我这个没毛病啊，这样加速快的啊，你他妈吞的，人家分数少鸡巴上去了啊，我这巴巴的还跟人上课呢，是吧？靠，这叫啥技术？这样你这没谁了，这，这不是咱们这虐狗招式，这，哎呦我去，咱们再来的，我靠，对面的人啊，赶紧死吧啊！你死了我就好办事儿了，你这嘎嘎的比我都快，大哥意思行了，让我赢一把呗，开头牌不好当啊！我记得我上次玩就是第一把输了，这把还他妈输，他妈的我操！我不带浪费呢，我已经跟人差去了，主要是为啥差呀？你看看我这，我去，我手脚不伶俐了，操！我操去！我去，那哥们还不死，那么咱们就是玩到最后吧，是吧？妈好不容易刚才有喷射器，他妈逼跑那儿的，跑我当下你说你干啥吃的，是吧？要跑就跑当上的，虽然是他赢了吧，咱们这个那也是坚持到这里也算是有差了，对吧？一个一般人你谁？等，哎呀我操，输了，争点背那么我看看啊，这个活动啊还没结束啊！你看我发这个视频啊，还有12小时啊！如果感兴趣的朋友们，赶紧买啊，赶紧行动啊！这个呢还有9天，这个也是还有9天啊！如果喜欢的赶紧买啊！咱们这个对战虽然是第一把输了，我就不信第二把还输。Hello， 我感觉这哥们不咋地。应该没毛病吧？虐他！我操！他们这么几分钟我就不行虐吧傻他，我去！这他不行哎！哎呦！我靠！这家分数一下子
差距忒大了吧？哦，我发现一个规律啊，这个我第一把每次都是输，然后下来就是赢，然后赢输输输，赢输输输。总的来说呢，多少让我多少赢一两把。哎呦我去，你玩呢？现在我都无压力了，你说你干啥呀？开始复活哎，不复活了哈，我再跑几，那咱就赢了，稳稳的没毛病，一输一赢啊！哎呦我去，死，都懒得玩了，哎，这都不带兼职的，你看我输了我照样兼职，哎，这才是王道啊！还有这个限量礼包啊，阿丽这个泰迪这。哎呀，我去，泰迪是日天日地，还有日他呀，那么，那可真丑哈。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啊。那么杂货铺啊，会经常更新的。我操，你看没电了啊，那赶紧就结束吧。那个杂货铺呢啊，会更一些乱七八糟的啊，视频啊，都是我上网收集的，哎。如果你感兴趣，哎，这个一般别人都没有。我告诉你，我放的视频啊，哎，这都是你看，一般都是直播的啊，直播的网上搜集的，所以呀，我这个杂货铺应有尽有啊，你们信？咱们下次视频再见。